京官方怎么讲呢？他说哈，单日的统计数据是根据什么？叫做临床诊断病例，叫做临床诊断病例纳入确诊病例，临床诊断病例，哎，什么意思哈？那以前临床诊断病例没有纳入，突然之间纳入，变成将近一万五。来，涂署长，什么意思？为什么突然之间会暴增到将近一万五？合理吗？那怎么看？我们天天都在看这个流行的数字，实在是非常痛苦。我们一面看，一面解读，一面知道说它是作假的。但是你不看它的数字，又不知道看什么数字。那中国的数字作假哈，其实是其来有之。像上一次 SARS 的时候，我们发现说，全世界大概是10%左右的死亡率，那台湾哈，比较辛苦一点，我们台湾10.6%，中国呢，中国6.6%，全世界最好。这个大家都哦，奇怪，你中国怎么会那么厉害呢？真的是厉害，我的国，它的死亡率比别人都好。他在文章里面还说台湾比较差啊，所以他们治疗能力比较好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其他的先进国家都比他差，所以表示他这个数字哈都是蛮奇怪的。他想要放什么数字就放什么数字，他想要没有 N 类感染就把李文正啊他们这个医师抓起来，就没有 N 类感染啊，没有疫情啊，把这个媒体就抓起来就没有，所以我们很辛苦。那最近我一直在看他们的这个资料啊，的确有一点下来的样子哈。上去下来，上去在湖北的，我讲是蓝色湖北的，但是我们看到，连续两次都下来，正在高兴的时候，突然出来说15000，这个部分比较符合前一阵子大家说，中国的数字恐怕是十倍哦，啊，这样子，啊，果然他就说按照你说10倍，我就果然将近10倍给你看，那这个10倍给你看以后呢，就上去了，那这个可是在赶进度了，赶快把这个以前因为什么？因为你死亡的人很困难哦，说不是，不过连死亡的也加倍了。那这个一天也暴增200，有42例呢，一天呢。所以哈，这个不，当然连这个大家都在怀疑说是不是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他们的诊断是这样：如果你来了，我要用这个核酸把你确认，但核酸有时候也是假阴性啊，有时候是不够检验数据。他就说啊，你回家等我们有都再跟你检查啊，这一些人呢就不算了。那他们后来也发现说，别的地方不是这样做，全世界没有这样做，包括湖北省以外的中国也不这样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最怕的就是那种哈，他以为不是的，出去外面捅蛇又传染给人家，所以他现在觉得说，哦，这个也要认真做了。那他现在是用什么诊断？因为有一个医师说，你这个用这个检验有假阴性，但来不及，但他明明有症状的，所以他现在变成用电脑断层摄影啊，看到说有两会进证。他就说这应该列入诊断吧，啊，他们现在就把这个称为叫临床诊断。那他为什么不赶快用这个检验数据来检验呢？那可能是检验数据不足，那反而这个电脑断层过，这个也是很奇怪。好，那电脑断层诊断一下子就10000多个人，好，那这样的话是把医师都清空了？不是，医师都还有9000多个。我是觉得那清空以后呢，医师的是不是？就应该减少很多，没有医师的只有减少200多个，那2000多个医师的减少2267个，所以现在医师还有9000多个，那表示有很多人又进来变医师了，才有可能增加一万多就清完了嘛，所以表示有很多他现在不知道藏在哪里的黑市，那他现在慢慢在清，那清的手法有点点他们有点粗糙了。一下子就啪到15000多，那再来15000多不可能很快下来，为什么？因为移数的就有9000多个了，那还有其他在观察中的也会一直进来变成移数，或是变成在追踪中的来。不过这个武昌现在一方面说疫情好转，一方面又盖很多的所谓的医院，或等等，那表示他们问题很大，连这个烧尸体的都要加班，还要从别的地方调人过来，表示问题虽然。他们自己说减缓，但是其实是问题非常非常大。